大利他们对披萨非常执着，那他们是会有这样的规则，然后确保他们的食物这样。这是我100%确定泰国因为之前我韩国的时候，我研究过泰国他们怎么对他们的餐厅还有保护，是我学过他们的系统。那你这题是你主导，你不用理他们了，就按了。可以，不管凯西了。对啊，他说他很确定呢，还问旁边干嘛，浪费时间呢？ TVBS 欢乐台42频道，周一到周五晚间8点，拜托 ATM